而且你在使用这款产品的时候，其实它的很多人说，它的那种隔音的效果会，假如说它开很大声，邻居啊或者什么房间没人听得到。你在开这个，我自己在使用的时候 ，AN7啊，我的感受是，它开有一定音量的时候，我就觉得那个声音很奇妙，它是像从电视那边传过来的。但是你距离它2、3步以外的人，其实你听到音量是非常小声的。当然，你要说这个产品它能不能在图书馆里面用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但如果说你在晚上用的时候，你会吵到房间里面的人或吵到邻居，我觉得这是完全不可能。就是它的音量，因为像看喇叭贴在你旁边，那真的音量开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其实你自己也会觉得，已经很大声了这样。